大家好，现在是早上的7点半，我现在位置在围区老街。我现在吃个早餐，去暴龙峪，吃个米线8块。吃饱喝足，现在去坐地铁到围区南站进站，刚刚好。闭口出。坐773到暴龙村。但是这一天只有5趟车，6点、9点、12点，下午的3点和6点。算了，坐个730吧，因为这个还早着，还要等1个小时。坐这个730坐到子午街道就行了。都8点40了，那个730来了，坐不坐呀？还不如坐个773。到这个子午街办了，我叫个车准备上去。不让进。哎呀，真搞笑呀！嘿，坐这休息一下。吃个驴肉火烧，坐车花了5块多，不让上呀，怎么办？就反正这个街道来了。天上龙肉，地下驴肉，这一个8块。坐公交车试一试啊。我刚才是坐公交773路来到这里，这是公交车的终点站。现在一直往里面走，路途还是比较遥远的，因为你走水泥路可能也要走个4、5公里吧。这都是一些农家乐，这是关于暴龙峪的一些传说来历的一些记载，全长7.9公里。早上来的比较曲折，早上我先坐了个公交车730，坐到子午街办。我准备打个车上来，结果打个车上不来，花了5块多，就折返了，不让进。我又坐了一个公交车进来了。最近出门比较曲折吧，反正还是进来了。车不进来的话倒好，还安静，没有那么多人。看一下天上的蓝天白云的，但是灰蒙蒙的，看起来这是一个小瀑布吧。下去看一下，到这儿休息一下。我今天也不知道去哪里，没目的啊，主要是就坐在这溪水边静静的发呆算了。去个唐王寨吧，唐王寨是不是从这里上啊？唐王寨跟着这个路上。好了，就去唐王寨吧。我本来打算去那暴龙瀑布的，就是去个唐王寨算了。现在是中午的11点25，正式爬山了。走了4公里进山，才正式爬山。今天里面好冷清啊！看一下这山上，五颜六色的。这个地方也不远吧？应该爬上去应该就是个2个小时差不多吧。我也没来过，关键。都下来5、6个人了，人家去的那么早吗？是我来晚了吗？这个路径还是比较清晰的，跟着溪水往上走就行了。路也是比较平缓的，没有那么难走，因为这个路经常有人走吧，特别好走。看这地方多好！
清澈的溪水，你看多清澈。这个地方原来肯定是住人的，前面好像有一户人家。已经荒废了，前面还有那个休息的地方，到这休息一下吧，也不急，反正今天这个任务也不是很重，爬个塔王寨嘛，也没多远，就坐这休息一下吧。你们说这个路很难爬，哪里难爬了？你告诉我，能不能坦诚相见，爬个山，对不对？过小溪，不容易啊！看这里还有那以前住人的痕迹，大石头累积起来的，上面还有。真不容易，上面好像还有一个坎，下面，你看垒得多整齐，就这样一层一层叠加，就把就地取材吧。从这里开始就稍稍有点拔高了，但是不是很陡啊，很简单的这种拔高，这山里面很常见的这种拔高。这个地方还有，好了，继续前进。这应该肯定是有，前面就是住人的，你看，休息一下，不急，这也不高，晃晃悠悠上去就行了。秋天了，叶子都落了，看一下。看山上红艳艳的，这个地方本身也不远，进来你上山以后，走个差不多剩400-500米的时候，有点拔高吧，但是不是很难，400-500米嘛，对不对？还有200米，马上到顶了。豁然开朗，有雾，关键不是很清晰。看一看巍巍秦岭，那边是不要看了，那边有些雾，最近好像有霾吧，看不远。看一下山脚下。上来了，还有100米，阳光太刺眼。这有一个平台，这个是不是？上面还住着人啊。上面有一个庙，上面还有人在吃饭。过，跟着后面那个墙过来就行了，绕到这边路上来。到了，看见没有？你说我一个人爬山，你们说有危险？你看人家都站在上面，你怎么没人说呢？啊！红艳艳，
这个就是飞来石。上去。那家。哎，啥起来？就俺刚擦的。看一下山下，如果没有雾的话，特别漂亮。这就是飞来石嘛。我很纳闷，真的。你们说你们爬山为什么非要爬到那个尖上去呢？那这个地方看不了吗？反正我是喊过了，我说你们要注意安全，赶紧下来。没人听的话，我也没办法，对不对？一物尽到就行了。扶哪儿？倒了扶哪里？告诉我。脚滑一下扶哪里？差不多1个半小时就能上来，1个小时1个半小时就能上来。爬上来之后，刚才在上面休息了一下，路也看起来挺漂亮的，红艳艳的，但是用手机拍不出来，确实能见度有点低吧。你上来的话，你走可能有剩400、500米的时候会有比较陡一点，但是你想一下，出个汗也挺好的，没有什么难度，比较静一点，好走一点，找个阴凉的地方。你站山顶上看一下风景就得了，对不对？爬山就是来看个风景啥的。看一下山下，这要是没有雾真的好。人都走完了，都下山了，我休息一下再下山吧。好了，现在都1点半了，休息了半个小时，现在就下山了。之前山上人还挺多的吧？山下我见了好多人，在山顶上见了好多人。这个地方吧话还可以吧，如果近郊的西安近郊的话还算差不多的，可以来爬山，可以，真的可以。路程也不是很远，对不对？1个多小时、2个小时的也不累。咱们下个视频见吧。我还是希望大家进山不要做一些危险的动作，拜拜。